哎呀，今天呐，彻底不出屋了。外头小风嗖嗖的，老冷老冷的了。又倒酒了，倒了2箱啤酒。今天喝点啤的，喝点大棒子，大号的。哎呀，640毫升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家伙的老凉啊，搁这儿啊，拔拔凉啊，赶紧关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四平大胖，我媳妇儿正在干大活，现在时间看我媳妇儿，看我媳妇儿的表演，嗯，这是一个月之前穿的，费劲巴力穿的，穿了一下午，然后呢，现在撸下来了，现在外头太冷了，门口烧烤谁能烤啊？准备使那个锅给他扒拉一下子，整个扒拉锅，咱俩这些肉够吃不？能吃了吗？差不多。妈。一会儿老实诚了，一会儿我搁油，多搁油，炒干巴的，然后喝点大绿棒子，那不就得了吗？是不是？就得这么吃。然后板筋你给我单搁啊，板筋得后搁。又拿小盘儿来。那撸一块儿来就废了。你给我烧油，来把撸下的串子怼里。咋的了？奶奶刚才给我打电话，说让请咱俩中午吃饭去。我说那怎么？你家脸那么大呢，我说不去。我说我家蒸烤肉呢，我说我俩整一串，然后烤不了。我说我俩录下来烤肉呢，我说你要不然你上我家这来吃的呗。那可扯不扯呢？这请小姨子就吃这个？我说他说行，我来了。我的妈呀，真不挑。那不是家常饭菜吗？又不是特殊。嗯。这个时间还得就是得沟通沟通。晚上啥吃啥呀？对，你整那个皮，别把碗翻给你卸了。完了，我不得让人骂死。你现在你不不害怕吗？给小姨子都吃剩菜了。大哥，你不都没说啊？这不叫剩菜，啥叫剩菜？就是你吃完的，你再一端上，那叫剩菜。这咱没吃过。我这个菜我头回吃。放点孜然芝麻辣椒面。板筋，羊肠子，进不来了吗？美女姐，不是我，哎呀妈呀，这干啥呀？这是，给我们就说带一颗生菜就完事儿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，咋的？拿个剩菜还带点水果？不是。穿的也太干净了，这家伙的，嗯呐，真白净。妈妈呢？我知道，这个我看他们就是老多都卖的了，是不是？可不了。这家伙呢？你说来打个剩菜来，完了又给拿裤子，又给拿水果。哎呀，你可拉倒！你在高校家买的，是咱们你不是儿子买的。但是我告诉你，这串也是夏天给你准备的，没吃上。你姐夫说的，你姐夫说完了，不知道你要来吗？这不，我俩不要吃吗？你姐夫完了，这是也拿来给我找骂呢。这次也拿来了，我就整这老串撸下来，完咱吃。我最愿意吃串儿，别的我还不吃。关键是，关键是不是烤的？这玩意儿，人又给你拿生的，又给你拿草莓，又给你拿这拿那。哎呀妈呀！我给你，好使好使。喝酒不？啊，我不喝。啊，不喝。啊，吓我一跳！你不喝了，干什么玩意儿来了？哎呀我的妈呀！来来，生菜给我吧，我洗洗洗洗洗生菜。这边整这边。整点花生米。这烧烤本来是穿的串是要烧烤，啥呀？不是，是穿完撸下来的。今天这真不是故意的啊、哦！这个局儿绝对是临时约的，这个剩串是指定的，但是呢，不是撸完的剩串，是生肉，生肉串啊、哦！这老妹儿来打个剩菜来了，挺好。我嗯，大绿棒子高低给你安排上。嗯，亚楠四个，我也四个啊。嗯，我不吃素呢，拿仨呢，一会儿再拿。行，这个给你姐。你别给你自个儿解释了，你害怕？越描越黑，解释完，解释指定是掩饰。你整十个八个的，我不得有就得这玩意儿。嗯，那就行。为了就这么捧你。准备，来，来来来。小木。
哎呀，哎呦喂，真凉啊，这是。来吧，吃吧，赶紧的吧。吃吧。火了火了。火小点不行。小点行。嗯，先把火小点。哎呀妈，这家伙也挺好。哎呀妈，太好了。这是在大串上撸下来的。在大串上撸下来。哪天啥时候？哎，我告诉你，亚楠，你尝尝这个，这是我自己烀的羊肠子，山东的羊呢。是吗？嗯，哎呦，山东一网友去年给我邮的羊，我自己烀的羊肠子，小点火行啊？行，小点火呗。行。嗯，赶紧吃吧。我尝。没咬着。嗯。好吃。真香啊！这是人葱。味儿不错。哎呀妈，这人葱挺辣呀。哎，这扒拉锅，以后就这么的。这么也香。先把串穿上，然后吧。啊，再撸下来吃着更香。知道为啥吗？因为你串串的时候，它已经这个调完口了。嗯嗯。嗯。嗯，挺会吃啊。约了啊。嗯。吃约了。吃约了。吃约了，上回。哎。哎。小亚楠、上回就要吃烧烤吗？小亚楠别的真不爱吃，亚楠就爱吃点小烤肉、小烧烤。啊啊！然后这不有事儿吗？啊，加在一起了。第二天，嗯，自己在家自己也出去吃麻辣烫。啊。那谁买的麻辣烫？我忘啊，小颖买的，我就那个谁买的麻辣烫，让我们吃。啊。也是老沈阳的。这是蒜啊。啊，刚吃完。嗯。嗯。哎呀妈！这辣椒真辣。嗯，不是，圆葱也挺辣。对吗？啊，圆葱啊，嗯。我去，这肉也太大了。吃吧。那个。小块小块的。你尝尝这调料好吃，从延吉带回来。让人吃调料。嗯。还行。吃肉蘸调料吗？不要，我吃这个小辣椒了。嗯。那辣椒辣。这边有蒜。嗯。蒜片这里呢。嗯。嗯，等会儿装的。反正这回好了。自己好了，还得吃，再吃几天药。啊，牛打针了，嗯，牛打了十天。我这啥感冒这么严重？嗯嗯。你儿子没啥事啊？没啥事。哎，那挺好。那挺好。嗯，现在没啥事。我也害怕。今天你看看，就是来一趟，还给你拿条裤子，你说。我，不是，我这，你不来我不也拿吗？哎呀，活活整的吧，就是。不用拿点这个，就拿点那个，嗯，整的怪不好意思的。你看感动要哭，走。不是，说你这个没用。咋的？拿着裤就感动了？嗯呐。拉倒。要不穿不上裤子了。拿好裤子。嗯。咱就垫你啊。嗯呐。够用啊。吃点啥呢？这里头乱七八糟，我都吃不出啥是啥了。不用吃出啥是啥。嗯。那好吃，我也好吃，好汤就。但是挺烂乎，都挺烂乎。嗯。啥呀？夏天烤就烤一回，其实第二回真就这串还有呢。嗯。过两天来吧，我给焖炉，还有串。行。你要不来，还得撸下去。过两天还来。嗯。我给你打电话就来了。嗯。但是没啥人了。不来，过两天还得撸下来。嗯、来。哎呀妈呀！搂搂。搂搂搂。正好油放点酸菜。对，把肉搂进去。我也先整点，等放点酸菜。嗯。我今天中午没吃饭。哎呦，那太行了！得亏你没吃饭，我跟你说。吃饭废了。没吃饭吗？啊。11点半，他给我打电话做美甲，我做美甲去了。哎呦，后面去做的啊？我说怎么2点多说就要找吃饭呢？心真大，关门去做美甲去。那孩子好都。以后吧，你别找我吃饭。嗯。你要吃饭吧，你就说姐夫，咱今天吃啥？你这么唠嗑。上我家来。啊啊。只要上你家来。你找我吃饭吧。啊。不是，你看我也没把你当外人，你问我，你说的干啥呢？咱跟姐夫出去吃饭去。你看我不就说，正好我跟姐夫，我说刚把串撸下来，你来吧，我俩吃点烤肉。对。啊、你就别夹我，就完事儿。你夹我。我说还好吧，我爸孩子没好啊，我上这吃饭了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十多天了，这点油烤出来之后，把这酸菜往里一下，喂，
在东北就是一个酸菜，我跟你说，嗯，就这一个酸菜老丁事儿了。嗯，这酸菜指定能行。嗯嗯，配点小油正好。老脆了，爽。爽。干吧，嗯。来这吧。嗯。你看没看着？你跟谁在一块喝酒？都人家给你张的。啊。喝挺好。喝酒也快，总说来。亚楠三个完事儿了。嗯，我是不是得表示表示？我一会儿我跟亚楠再来一个。来。来，干杯吧。干杯。嗯嗯。我也这色儿。嗯。